歌手柯以敏老公黄国甫传出昨天因病去世，柯以敏随后在朋友圈中发文哀悼，谢谢您国甫给了我一个漂亮的女儿，你好好休息，天堂见，并承诺会好好照顾她的父母，深情留言永远爱你。柯以敏的妹妹也在稍早前在个人社交媒体发文哀悼，她发出自己和姐姐姐夫的合照并配文，这是我的姐姐柯以敏，黄国甫是我的姐夫，我姐姐一直照顾，不弃不离，谢谢大家关心，姐夫一路走好。黄国甫的朋友也致其个人社交平台最后一条动态下留言，祝他一路走好。据悉，黄国甫曾担任导演刘家昌助理，后任柯以敏经纪人。1999年，两人在马来西亚注册结婚，婚后育有一女。他曾传罹患家族遗传的肾囊肿导致肾衰竭，一度被医师诊断若不换肾就活不了，每周需要洗肾3次。